嗨，大家好，我是 Mike 教练。然后我视频更新一下大家，因为又是一个新的礼拜，这礼拜消息没有特别多，所以我们简单看一下那个技术级别。我那个群里面发，然后上个礼拜说大概5万到那个6万之间嘛，然后我们可以看到比特币没有它是提前先回踩这个5万的，被 front run 了这里，然后现在起飞到 R1， 这是日级别的，就上个月新的一个月新刷新出来，然后我们可以看到比特币是很遵守这个级别的，它这一碰到然后就回头了，只是目前价钱来说的话问题不大，就是在这个频道内，只是它在频道的接近这个底部比较令人担心一点，因为这里如果跌破的话可能会比较危险，只是不排除它有可能插一个针下来这样子，然后启动下一轮大牛市，有可能因为很多人如果比如说爆仓价都挂在这里，它可能会插下来一根，把大家都爆仓才出发，是不无可能的，所以要小心。然后如果我们有破6万的话，下一个级别在6万6、66600、666，然后下一个再来就是77200，大概这几个级别。所以我们现在是在看起来是要下跌，因为我们又是一个新的礼拜，明天是周日嘛，然后明天的大概这个时间左右又会出一个新的小时级别的。那我们看一下小时级别的。小时级别的话，我们是踩了一下 pivot， 有没有看到这里？这是每个礼拜刷新的级别，所以我们上来然后踩了一下 pivot。我那时候说大概5万5嘛，就大概在这里，然后就起飞了。然后现在有可能会要再回来测试一次 pivot。只是我们新的小时级别要出来了，新的小时级别 pivot 会落在哪里呢？其实大概就在这个位置的，所以如果因为之前很多级别都被 front run 嘛，比如说这里还没出来前就有点想走了，然后刚才我们看到那个日级别的是完全被 front run 一整个礼拜。front run 就是有人先抢先去抄底的，然后就提前就先跌，然后有人就抢先抄底，然后真正的那个级别出来的时候，大家看不到。就接不到那个级别了，所以我觉得我们的抄底的区域，如果想要入场的话，还是在这个范围的这个结构的底部。然后这里大概是56600左右，快下来了。所以如果待会如果再插一根下来，可能就56600。然后这是下个级别，下个礼拜会出的 pivot。然后我们必须要守住这个56600以上。如果下个礼拜在这边横盘，或者如果跌破这里，在这下面太久，然后从这里跌下去的话，那就需要担心比较深度的回调。然后什么都没有变，就是止损的话，就是尽量保持在这个点下面。如果更安全一点的话，如果在这个下面是就相对比较安全一点，42000以下。然后在这边的话，就是还 OK， 只是有一点边缘一点，有点危险。然后如果拉得更近的，如果你的止损点或爆仓价都在这里的话，就比较危险。好，然后我对市场的看法就是目前应该是会，比特币下来探底，如果没有跌破，然后找到一个底的话，山寨币会爆发。然后我们可以看到比特币的山寨季节，如果这里跌破，比特币这里扑不下去的话，这是 Bitcoin dominance， 就是代表比特币占所有山寨币整个 crypto 市场里面的市值。如果它这里没有反弹，然后跌下去的话，应该会有个大的山寨季节。然后我们可以看到上一波这个跌下来的时候，已经有看到一些币有起色了，就是 DOT， 还有 Kyber Network。DOT 是这个 Polkadot 这里有起色了，对不对？所以 Polkadot， 然后 SNX 可能还需要一点时间。Chainlink 也有可能在打底，它也有可能还需要一点时间。然后我之前说的 VeChain 已经开始飞了，所以这个季节应该就是 DeFi， 回到 DeFi 了。所以如果你们现在如果还是重仓在什么 NFT 币里面啊，或者是 Filecoin 这种前一阵子翻那个好几倍的10倍的以上的这种币，要小心，因为这个市场都一轮一轮的，然后刚好应该差不多要轮回 DeFi 的币里面了。还有 Chainlink 也会跟着一起飞，所以这是我对市场目前的看法。然后以太坊也是啦，以太坊也会飞，因为 DeFi 季的话是以太坊在飞 ，DeFi 币在飞这样子。
好，那我们看一些新闻。Coinbase expects direct listing on April 14， 所以4月14号 Coinbase 要上市。很多人说还担心说美国政府一定会来好好整比特币啊，然后包括有一些什么 Ray Dalio 他也说美国政府有可能会直接禁止比特币，像美国政府以前禁止黄金，然后跟大家没收这些黄金一样的意思。只是比特币是没办法没收的，它禁止的话只会耽误它的那个价钱的或者那个法语和它的流通性嘛。如果它禁止的话，会有很多私人市场出现，而且大概率是不会禁止，因为 Coinbase 可以在美国 IPO。Coinbase 是干嘛？ Coinbase 就是卖比特币给上百万个人的嘛，上百万个美国客户。那他们如果是这个可以上市的话，那他们去禁止比特币的风险有多大？基本上是没有的。如果是有可能要禁止比特币，应该根本就不会让 Coinbase 上市。然后他们原本是在3月要上市，结果他们被 CFTC 调查，然后付了一个650万的一个罚款，应该是操作市场。他们好像是跟莱特币、山寨币有关，就是拉山寨币吸那个血进来，然后再把这些 trade 回比特币，就是操作这个市场。所以我之前一直跟大家说，这个市场是被操控的很严重的，所以杠杆一定要小心，最好是还是拿现货。然后囤比特币是最安全的。好，所以目前就是我们关注的日期，就4月14号，看有没有发生任何事情，希望不要再延后，不要再出任何问题。然后还有关于 Filecoin 的 use case， 就是 half a billion people just had their Facebook data leaked， 所以用脸书的朋友，就是有很多人的 Facebook ID 全名所在的地点，还有以往在过的地点，还有注册的手机号、生日、relationship status， 反正所有的信息都被那个 hacker 攻击到了，泄露出来了。所以提醒大家，如果你们注册的交易平台是用跟 Facebook 同一个 ID、同一个密码、同一个手机号啊、名字的话，或者邮箱，建议去改一下，或者开一个专门用来炒币的，会比较安全。然后 Coinbase， 我们刚才说 DOT 会起飞嘛，然后这边也开始了。Coinbase 说他们开始 Coinbase Ventures 他们的 VC 部门吧，开始在支持波卡的生态了。那个因为波卡生态一直在起来嘛，准备要开放的这个生态，所以他看到他的币也涨得很凶。然后他们支持的是 DeFi， 所以我说 DeFi 季节来了，一个叫做 Acala 的一个项目，然后是 Polkadot 的一个 All-in-One DeFi Hub， 就是以太坊目前不是有什么 Aave、SNX， 然后有一些不同的项目，只是这个 Acala 可能就是把它全部包装在一个项目里面，然后有两个部分，一个是 Acala， 一个是叫做 Karura， 我不确定我念的这个正不正确，只是 Acala 的话是在那个波卡的生态的，然后 Karura 是在 Kusama 的生态。然后这波卡跟 Kusama 是什么关系？波卡是它的那个比较给机构的大型的机构、大型的公司，然后如果要一个 pair chain 的话，要上波卡生态的话，需要花比较多钱才上得去，就比较正式的。然后 Kusama 就比较有点像是一个就是像一个测试网络，只是真正的一个链，然后是测试那个波卡的一个测试网络，所以比较多创新，比较多年轻的项目、小的项目会在 Kusama 上面先发育，然后发育的不错，可能才会，然后比如说赚很多钱或者有很多投资，然后才有可能上 Polkadot， 大概是这个意思。所以他们的 DeFi 也分了两个，就是一个 Acala 分了 Acala 跟 Karura 这样子，一个在 Polkadot， 一个在 Kusama。然后我们看一下 Polkadot， 然后我们可以看一下比较一下，这个是 Polkadot 在这边横盘了大概1个月，然后 Kusama 一直在冲，然后我是有发现一个东西，我后来去做多了 Polkadot， 因为我发现 Kusama 冲完了嘛，所以现在如果想要入的话，我是比较建议入 Polkadot 会好一点，因为我看到主力换边了，主力就是大资金嘛，你看我看到这一段就很明显，我这个滑鼠标会提示这边 Polkadot 在涨，对不对？从大概这里一起涨，然后这边开始横盘 Polkadot，
然后 Polkadot 这边突然开始创新高了，这里是 break all time high， 然后 Kusama 在 Polkadot 创新高的过程在跌，所以 Kusama 这边应该是盈利的部分或者主力换到 Polkadot 来了，然后把 Polkadot 顶上去，然后现在周末再回调，所以回调的话应该是上车的机会，我认为39块 39.4 如果对山寨币有兴趣的，然后对炒币有兴趣的话，还没有入场想要布局的，我觉得这两个价钱不错，39.446 36.910是还不错的价位，然后 Kusama 可能就需要再整理一阵子了。然后再说一次比特币，因为我刚才忘了我有没有提到，比特币就是新的一个周级别出来，大概会在56,600左右，所以这边我觉得这整个区域58,000以下都是一个建仓的一个区域，然后一直到50,000这里，因为这里有时候比特币很爱插针，它会插一个针下来，然后可能还会顶住就走了，所以我觉得这下面这里都是一个建仓的区域。当然这里如果跌破的话，这个风险就比较大了，因为如果跌破的话，我们必须要就是一个需要确认，没办法确认它是一根针，然后就立刻反弹，然后就启动下一轮牛市，这没办法确认的，所以如果跌破这里会比较令人担心。然后我们这里就是有几个结构形成，当然这些结构要怎么看，很多人都会不一样看法，只是我们是一个往上的一个趋势嘛，所以我们默认应该是 continuation 会继续往上。然后这边我们现在已经到这个最后压缩到这最后了，所以我们需要突破了。然后我认为大概率会配合 Coinbase IPO， 然后突破，然后会来一波大的爆发。这边压得很紧，然后一个大爆发配合 IPO， 他们这样子 IPO 他们也可以那个价钱 evaluation 弄更高。然后这是一个 ascending triangle 嘛，我觉得这边至少是因为这边是填满的。这 ascending triangle 有一个问题，如果用这整段看的话，就是这个区间是空的，所以不一定可以从这里拉。所以我们两个都拉一下看，如果这个 breakout 往上突破的话，它目标大概可以到哪里？所以如果是这整个结构是一个上行的 accumulation 的话，这一根冲上去就冲8万。然后如果是只有这一段的话，就只算这一段的 ascending triangle 的话，应该也可以冲到7万多。就拉的可能不止 ，sorry， 7万4这样子，所以两个结构。然后我们在这边压缩很久，而且大牛市，所以我认为有可能会 overshoot 这个7万4，所以我才一直说3个礼拜8万的那个目标嘛。我们现在就剩下1个礼拜了，剩下1个半礼拜要结束这个结构，然后看可不可以起飞。跌破的话就情况不是很好。好，然后今天视频大概就到这里。没有太多的新闻，我刚才扫了一遍，没有，这个礼拜还蛮安静的，价钱也没有太大的波动，就是在这个范围内浮动这样子。然后给大家一些目标，然后更新一下那个 Coinbase IPO 新闻。大家如果有空的话，也可以来直播间聊聊天啊，或者是有空的话无聊可以来炒币。对，然后今天视频就到这里，我们下个视频再见。